来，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件代志，是引起着法界的议论。台东地检署有一个检察官合作罗奕德，顶个月初十，伫法院开庭，开到中昼12:15的时阵，伊向讲，等一个也有代志，伊要离开咯。这是互法官当场硬气。罗奕德讲，依照着地检署上班实施的要点，中昼12点了后，就无义务继续来开庭。也毋过法官讲，安尼已经违反着法院的组织法。若这个庭最后也是有开甲煞，不过是引起着法界议论纷纷。挂目镜满面笑容，台东地检署的检察官罗奕德到学校演讲，和学生啊交流，欢喜翕相。也毋过即摆煞红野出开庭要求9点下班，引发着争议。代志就发生伫台东法院4月初10当天的12:15分，罗奕德向乡长发炮烫掉，去互审判长提醒讲也未结束。也毋过伊所表示讲已经12点多，客厅啊也阁有代志。审判长是惊一下，虽然讲登记的时间控制是3方的执政。罗奕德是讲，检察官过12点了后，就无义务继续开庭。也当场打电话互主任检察官请示，是讲因为收音不好，最后罗奕德是继续开庭到结束。也毋过也表明讲，未来未阁再安尼。当天身体确实是有不舒服，一直在处于这个低烧的一个状况哦。结束的时候立刻去看个医生，中午想要休息一下，因为开庭的时间超乎他的预料，所以他才会因此当下有这样的动作。罗奕德主张讲是依照地检署上班的实施要点，家己拢有伫时间来进证，想要伫12点到1点半时间正常休困。也毋过审判长是认为讲，伊违反着法院组织法，违反着维持法定秩序的命令，强加爱罚3个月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，或者是罚上悬3万块。那本署现在已经启动了行政调查，希望能够还原法庭的活动，以厘清事实的真相。根据周刊的报道，罗奕德讲，当时审判长为了看外文的对话记录，开点外将杯手机啊，中有表示讲，希望下当搁另外定一天继续开庭。而且中昼本地要去找医生，最后饭嘛无吃，嘛无去找医生。避免过劳，检察官是不是应该爱9点下班？法庭的进度又搁要安怎来维持？为着开庭的时间，法院和检方相持，嘛引发着法界的争论。Hello， 我是雷亚，想要抢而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